刮歪耳了。明天又有风了。每天八级。水白虾啊，这个水白虾，这个是含水养殖的，养殖塘买回来要35块钱一斤。潮水都还没有涨上来，潮水。船还在泥地里。我三轮车骑到外面载人走进来，潮水已经卖到这里了，快不快？这里已经全部卖上了。今天30号了，30号农历的18了啊、哦、再10多天要过年了，快了，一年又到头嘞。流水急了，鱼不好钓啊！现在挤过去了。哦，来了，老一条，一条。回头啊、哦！这一筐位置放得太高了，应该放低一点。鱼都在这边，上边没有，只起了一条黄鳝。它这个黄鳝位置很固定的，它咬钩的就是那一个区域，别的地方没有的，每次咬钩都是这么一块，过了这一块它就不会咬钩了。一条，一条一条，哎，就一条啊，生意难做。也在放排钩了，他是专门放那个虎头鱼、大麦这些东西。
一点虎头啊，没有黄身啊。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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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了。来了啊，一条。信心啊，亏都是不可能的，多赚一点少赚一点哦。又一条，又一条黄鳝啊，一条死掉了，死掉了。流水急的话，它下面会拽的，拽的话，时间长了，这个纸线都要断掉的。鱼只有活着的时候，它才会逆流而行。死了好，死了它随流漂了。好了，要下面要打拽的，所以的话，这个纸线要绞断掉的。这个虎头鱼也是这个十九贡啊，它这个它的待的地方就是下面有石头的地方它会待的，下面是泥土的话这没有这种鱼的。这种鱼的话它生活环境下面一定要用石头。好，这里起完了，丢两筐，两筐起完回家了哦。都不行啊，再来两条啊，来了，死掉了，死掉了啊、哦、又死掉了。死掉的鱼呢都要打圈圈的，纸线呢时间长了都要断掉的。哦，又一条，哦，爽爽，又来一条，目标实现了啊，两条了已经啊。哦，来了，哈哈，梦想要有的啊，万一实现了呢，有一条啊，一斤多的，这里黄鳝都挺大。哦，又一条，又一条，哈哈哈哈，又来一条，这一筐最后一枚来一条，啊哈哈哈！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十多条了啊，还有一筐啊。看这一筐有没有大货哦，走吧。哦，来了，球。条啊，这个白鳞啊，好了，完成。挺好的啊，全是黄鳝。
15条，又是18斤6两。6斤1两捕上，好了，好了吧？有点像。好了，辛苦一天钓这么多，一条称好哦。哦，我们这个车牌。全部是泡沫虾跟紫白虾，人都进不来。今天还可以哦，没有这么多筐搞在一起，也有15条哦，不错嘞，18斤多，18斤多的话，加上虎头鱼的话，2000多块钱哦，挣个1000多块钱，蛮好嘞，每天有1000多块钱可以挣的话，也挺好了哦。今天的视频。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吃饭去了啊，我老婆在做饭了。